神了啊，真轻！就你这个牛劲儿，一个人就够了。要是一般的士兵，2个人足矣。退潮时的浅滩，2个人并肩可以通过。够了。元将，据我所知，中间可有淤泥，平时一个士兵不带兵器也容易陷在里面。这再加1门大炮，根本过不去嘛。哎，到时候你自然就知道了。戚将军，现在可以下令了吧？杨文在。检查所有的虎盾炮，60门，你要亲自检查。得令。胡守仁，末将在。检查军需。得令。陈大成，有。带着你的兵士们，好好的睡一觉吧。睡觉？这是为何呀？让你打先锋。得令。今日退潮的1个时辰已过了，明日退潮，发起总攻。得令，得令。报！你说什么？除了小队长和他手下的4个士兵失踪以外，还有什么别的情况？禀将军，在横屿岛西北海面发现了一艘船只，船上有我戚家军士兵的盔甲和鞋物。糟了，王爷这小子一定擅自上岛了，他肯定侦察消息去了。混账！擅作主张！もういいよ。说吧，戚继光的计划是什么？知道多少说多少。说了你就可以活命。哼！殿。何か入ったか？絶対言わせます。我们大哈武士是雄士，不是魔鬼。我佩服你的勇气啊！戚家軍が現れるまでは、明の大将といえばユダ戦のことしか知らんかった。戚继光と戚家軍のことなど思いもかけんかった。真没想到，戚继光还抬出来一支天兵一样的戚家军。戚家军啊！戚继光啊！他不应该出现在这个时代啊！殿。お主ら、尊敬に値する敵とそうでないものをしっかりと見極めるんじゃ。言わせないと。我らどうやって戚继光の計画を。虽然我们有了退敌良策，但是横屿岛地势险恶，加之王印刺探军情，已经是打草惊蛇了。明日辰时，只有1个时辰的退潮时间，所以这场仗，我们打的不是倭寇，我们打的是时间。只要赢得了时间，我们就打赢了这场仗。
您还是回去吧。巡抚大人说了，今天不见您。烦劳你再给我通报一声吧。余帅，巡抚大人原话：同品同级文官，节制武官。您还是走吧。巡抚大人，你不见我，我知道你有难处。官场就是这样，你害怕丢官没？我可管不了那么多。戚继光，他是为国而战，我于大有一样也是为国而战。福建的步军可以不参战，水师一定得去。我知道你在门里听着呢。这次恐怕又要和朝廷作对了，可那是我一人所干。如果朝廷怪罪下来，就往我身上推。告辞了。见过余帅。叫你们水军提督梁将军出来见我。是。島の沿岸に備えてる大砲を全て取り替えるんじゃ。殿、どうやりますか？中距離の大砲を遠距離のものに変えるんじゃ。殿、長距離のは全部で30門で、遠距離のは14門があります。発射のスピードは何倍も遅れ、戚继光はどこから島登っても浅瀬に着くと思います。元の構成であれば十分です。近づいたら撃ちます。読んでみろ。どうからです？そんなことはどうだっていい。戚继光のやつがどんな策を練ってきたかは分からんが、あのぬかるんだ浜辺を渡りきって風神場を使ってわしらに挑んでくるつもりじゃ。もし今までのような遠距離の大砲の使い方をしておったら、奴らが接近してきた時にわしらは手も足も出なくなるんじゃ。皆に明日の朝までに作業を終えるように伝えておくんじゃ。チージャー軍を遠距離砲の射程の外に釘付けにするんじゃ。はい。杨文，末将在。报战前虎蹲炮准备，已就位。胡胜仁，末将在。报战前军需武器准备，就位。陈大成，在。前锋队睡好了吗？靠我的吧。我们能否拿下横屿岛？生死存亡就在1个时辰。
就等你。齐将军，时辰已到。听令，给我杀！快点，快！快！快点，后面快点！快！快！快点！快跑！快跑！跑！快呀！快！思った通りじゃ。風神炮と藁じゃろ。明軍は範囲に入り、やりましょうか。風神炮は射程内に入ったのか。風神炮はまだ範囲に入ってません。最後にあります。じゃあまだ待つんじゃ。待ったら隙は当たらないでしょ。待てと言っとるじゃろ。風神炮が射程内に入ったらそこを一気に叩くんじゃ。殿！何事じゃ。東南方向に明軍を派遣しました。見回りの船じゃろ。相手にするな。大家看到了，横屿岛上就是倭寇，齐家军正在浴血奋战，已经到了生死存亡的时候了。这次我们福建水师出征，是公然违抗规制，日后获罪，由我于大有一人承担。万岁于人，至死上烈。殿、風神炮が来ました。分かっておる。そろそろ記事砲の範囲に。距離はどのくらいじゃ。50歩。待つんじゃ。30歩。20歩。撃ち方よーい。10歩。5歩。放て！下五个炮！未进入我军五个炮射程！我们为何不还击？七，够不到，距离太远了。看那边的倭寇，他们应该是临时调换了远程的岸防炮。不可能！我大营守备如此严密，他们怎么可能知道我虎盾炮的射程？不要乱！快撤！快！弟兄们，我们现在已经无路可退了，就算拼了命，我们也得冲过去！给我杀！殿、潰されましたけどまだ進めてますよ。大内殿、よーく見てみろ。風神炮と乱戦ちゃん炮が今の攻撃で後ろに引いておる。奴らが這いつくばって
の沼を越えたとしてもな半分はへたばって死ぬじゃろう。ユイアンジェンが組めぬシージャー軍にとってここは奴らの墓場と化すじゃろう。队长，快！停！七爷，于帅的船。将军，后援来了。有什么好高兴的？这场仗只能由我齐将军来打。不要逼于帅违抗规制出手。杨文，前方还剩多少人？不到300人。没有元阳阵，攻上去也是送死。杨文听令，在，你率虎盾炮5门。令，我带1000精兵，由正面攻其阵。你绕到后头，攻其巢。得令，随我来，上！お主はわしの刀を持って全ての兵を引き連れ浜辺へ向かえ。シージャー軍の上陸してきた兵どもを切りまくるんじゃ。シージャー軍の主力が上陸してくる前に阻止するんじゃ。行け。はい。畜生！奴ら海に攻めろ！齐家军，全部火炮对准岛上炮台，开炮！中谷様の命令です。行きましょう。俺一人。そう、殿だけ。はい。来るぜ！
が知らなければこの戦争は終わらねえ。嘉靖41年，公元1562年，戚继光率领戚家军在横余岛登陆作战。此战共斩倭寇首340级，残倭逃亡时淹死烧死1000余人。此次抗倭战争的胜利，为中国海防建设提供了宝贵的历史经验。禀戚将军，在海边发现王爷，已救回营中。将军，在下禀告横余之战战报。讲。倭首长谷勘助和大内勤英跑了，不过其余1000多名倭寇尽数斩首，岛上还有几千名假倭，基本上死在余帅的水师巨炮之下。不过我们也俘获了几百人，请问将军如何处置？绑了，交给朝廷。交给朝廷？我说了，绑了交给朝廷。婴儿也一起吧。唉。横余岛之战虽然我们胜了，但是战损远比料想的要多了很多。至于王印违反军纪，私登岛刺探军情，造成长谷老贼有所警觉，加强防备，严防死守，这或许有关系。雨晴，你是他姐夫。于礼，王印自他加入戚家军以后，无论是训练、打仗，都无一不身先士卒。他还是有功的。那你说，什么可以抵他今日之过？行了。别说了，我自会处置。下去吧。陈大成，在。横余一战，作战勇猛，收倭贼公赐，头等。谢将军。王印，出列。
违抗将令，擅自行动，功不抵过，按戚家军军规当论斩。请戚将军开恩！请将军开恩！干犯军法系，身不自由，号令明细，上发信。不能。戚元清，这辈子我跪天跪地跪父母，今天算我求你了。求求你，放婴儿一条生路。我们老王家只有他一个男丁，你给我们老王家留个后吧。 刀斧手在。行啊，既然你如此狠心，罢了，这个兵咱不当了，走。姐，你听我说。你听我说，你要是有个三长两短，我怎么跟爹娘交代啊？走。姐，你走啊！姐，我知道，从小到大一直特别照顾我。我还记得，小时候隔壁男孩老是欺负我，都是你一直替我出头。 可是现在，婴儿长大了，婴儿是个顶天立地的男子汉。既然是男子汉，就要为我所做的事情负责任。婴儿，这次若不是我违抗军规，我手下的士兵也不会死。他们哪个没有兄弟姐妹？哪个没有爹娘？若不战，何以服军心？何以平倭寇啊？可是，婴儿，姐，我可以跟你走。 但你不想让我下半辈子都活在愧疚中吗？不要！姐，替我照顾好爹娘，不要怪姐夫。婴儿，你不要走。 婴儿，婴儿，王玉珠，王玉珠，你放开我！婴儿，你回来！婴儿，婴儿，你回来！婴儿。 婴儿，你回来！婴儿，你放开我！放开我！你放开我！你放开我！放开我！你放开我！ 放开我！战！战！
嘉靖41年，公元1561年，曾经不可一世的严党终于走到了尽头。徐阶、张居正等人做出了对严党的最后一击。御史邹应龙上书弹劾严世蕃诸条罪状，件件查有实据。徐阶和张居正多年卧薪尝胆，终于快要迎来胜利，而严嵩一党的命运到了最后关头。阁老，皇上，请您进去。谢皇上。啊，起来吧。慢点，阁老。免了，都跪了一天了，就不用跪了。行了，一把年纪，又淋了一夜雨，里面有干衣服，去换吧。老臣不敢。没什么敢不敢的，别着急，慢慢换。朕今天没什么事儿，陪你说说话。去吧。臣遵旨。这些年来，我会做同样一个梦：方圆几亩，草无数间，榆柳阴，远人村，墟里烟。若是天下太平，民生安乐，又有谁愿意在这无情的官场朝生暮死啊？是啊，恩师喜欢静节先生的诗。太岳，你说说看，还有谁也在经常做同样一个梦？严嵩。严嵩。你是后生晚辈，只见过现在的严嵩。可是，当年的严嵩，也是一个意气风发、少年俊杰，一心为国、勤政爱民。
可是手握了重权以后，他就变了，慢慢的就变成了现在这个样子。坐。老臣不敢。朕让你坐，你就坐。你还记得这身衣服是从哪儿来的吗？恕臣记不得了。你记得，你是不敢说。这是20年前，你长阁那年元宵节，你送给朕的。朕可是一次都没有穿过。朕不是不喜欢，是舍不得。大明很穷啊，你知道一年四季，朕有几身换洗衣服吗？记得朕第一次进京的时候，你头发还是黑的。历经3朝，几起几落，长阁20年，什么样的风雨你都经过、苦过。